欢迎收看《金陵天下》，我是代班主持人谢承彦，百看不厌啊。这个联准会呢强劲的升息，给金融业带来很大影响。可是看起来事件即将要落幕，可是华尔街又丢出了一个更惊人的商业不动产，有没有可能成为雷区，一颗一颗引爆？哇，听了好害怕。不过我们的台股的这个筹码面相对良好，有没有机会继续挑战16300？原物料族群有没有可能再度的一个反攻呢？再生医疗法的一个过关啊，也让最近生技股的表现非常的强。宝瑞股价突破755这个耗顶的这个关卡过了哦，有没有机会成为资金的避风港？再来这个电池这个钢片，就是电动车的需求带来这个产品的一个缺口，有没有可能带动原物料族群的上涨？当然，今天我们要一起讨论这些议题哦。首先欢迎这个理财专家游廷浩，大家晚安。再来欢迎第一金投顾董事长陈义光。各位观众大家好。智普产业趋势研究所所长杨胜凡，大家好。资深分析师许丰禄，大家好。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因为最近实在通膨实在太严重了，连这个投资大师罗杰斯啊，本来我要去跟他环游世界，但是位置不够，我就没去了。那罗杰斯在2021年的时候领先市场，就跟大家讲说债券会泡沫化，果然如他所料，债券市场整个崩坏。所以我们来看他最近讲了什么。他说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观念，他说全球银行业的动荡还没有结束，债务水准持续的攀升，而且会比2008年出现更大的危机。这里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是什么？因为美国的债务，美国现在是最大的债务国，所以如果一旦通膨回来的话，会比1970年更严重，太可怕了。你看当时1970年的时候，美国国债利率飙到 21%， 这个难道在暗示我们说，如果真的通膨压不下来的话，短期债券的殖利率会持续的攀升吗？所以他告诉大家，提醒大家，他说衰退出现的时间点，他说不会在春季，哎呦好险哦。那他是不是那个唱那一首歌叫大约在冬季，他说大概2023年的冬季，果然没错，或是2024年到来。而且他这句话其实让我看了有点害怕，因为他说会是有生之年最糟，那也就是说他过去从来没有看过这么严重，这一次会非常严重。这样的一个状况是不是已经发生，有没有蔓延？基本上我们最近在看一件事情叫消费，美国的消费情绪已经开始恶化，而且现在呢美国要停止这个粮食券，我不知道大家是不是粮食券，粮食券大概可以让一般我们讲弱势家庭，或是一些弱势族群，或是比较中低阶的一个家庭，他大概一个月可以省下大概90块美金的粮食的这个支出哦。所以现在这个削减了以后，影响大概3000万人，那他们的这个食物的一个消费怎么办？一定会受到影响，对不对？然后包括信用循环，信用也出现问题了，然后呢学贷的部分，哇，学贷因为疫情期间有暂时偿还甚至延后偿还，但是学贷这个一旦停了以后，学生要开始恢复缴这个贷款，当然不是学生在缴啊，谁在缴？可能是父母在缴，会不会冲击到消费哦？那冲击消费到现在已经变得很严重，既然我花不起钱，我不花，我直接偷，我直接抢，可不可以？哦，看起来这已经变成是一种流行。疫情开始失业率增加，东西又变贵，大家开始去偷东西啊，不偷黄金啊，偷什么？偷粮食，因为食品的通膨太严重了。而且我跟各位讲哦，这些抢匪哦，实在太有智慧了。基本上他们不会拿枪去抢，也不会把车子拦下来抢，他直接更改你送货的地点，在网络上操作就好。哇，这个已经进入了 AI 科学的一个领域了。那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可是我们的鲍尔，其实我跟鲍尔沟通过很多次，但是他还是蛮执意要这么做。他说，欸，他这个在私人会议上他就没有邀请我了，所以我就没有办法劝他。他说还要再升息一次，那如果再持续升息的话，以现在的 4.75 到 5， 未来是不是会突破5呢？那这样的一个影响会不会也导致从银行金融到商业不动产号角响起，停号。好，我们这个今天青椒联手，青椒，对不对？青椒，好不容易有机会代班。不过青椒，不要讲废话，我们直接，你要讲什么？我想说青椒，这个你看第一个字还是青，所以我先说青椒还是清大比较大好一点点啊。这个没有问题，没关系了，反正今天你是来宾嘛，我尊重你，对不对？来宾归来宾，不过以前至少有女主持人，所以蛮开心的。今天是5个男来宾推共推，好，没问题。我们赶快进入重点，你不要像那个有一个谢承彦老师讲干话。好，我们来看一下
现在华尔街提出了一个非常重要的警讯，就在商业不动产的部分。可是这个部分，我自己看哦，美国现在整个不动产空置率真的还蛮高的。我看西雅图啦，旧金山快20%哦，奥斯汀也20%。那如果不动产背后还有连结一个叫 MBS 的部分，还有包括他们所做的一些企业商业的一个贷款，这个部分会不会真的是未来的雷区？我们基本上应该这样说了，市场上现在一直在寻找新的有可能引发系统性风险的担忧，从原本的银行危机到对于房市的质疑，一直到现在的商业不动产。那之所以质疑商业不动产是因为它跟目前房市的趋向不太一样。美国房价虽然有短期见顶下滑的迹象，但是至少就目前层面，房贷的违约量是不是特别高的？可是如果是从商用不动产来看，虽然也没有大幅度违约的情况，但是控制率是不断在提升的。我们常讲说要买 REITs， 买 REITs 是买什么？就是买这些商办大楼的租金收益。那如果控制率不断的提高，就说明这些大楼的 REITs 它最后是收不到租的。收不到租，如果这些银行拥有大量的这种不动产抵押证券，那最后有可能它就拿不到配息。那这种原本保本性的资产，突然就变成了风险资产。对啊，黑石不是已经在欧洲的 MBS 就出状况，没错啊。所以基本上，即便是 MBS， 即便是美国国债，在这一轮利率水位大幅提升的情况底下，突然都变得不值钱了。我们可以观察到，美国目前办公室的控制率在2019年年底的时候，当时顶多就是12%左右啊，现在是几趴？现在是18%，接近20%啊。基本上从2010年、2008年以来啊，控制率就不断的下滑当中。当时由于货币宽松，加上景气在做一个渐进的复苏，所以基本上，到现在为止你看到即便已经进入到后疫情时代，但是控制率还在上升，并没有随着后疫情时代经济开始恢复到正轨之后而有所下滑。所以这对于 REITs 或者我们讲商用不动产的租金收益来看，它是非常大的压力的。那我们过去跟投资朋友提过，的确现在美国大部分的贷款是集中在我们讲的住房贷款，而并不是商用不动产。但是商用不动产的部分老实说也占了不少的权重，所以它可以作为我们住房贷款的前瞻指标。商用不动产出了问题，不代表一定会系统性风险，但是商用不动产出了问题，那住宅贷款很有可能就会渐渐的传导，进而衍生我们看到2008年的次贷风暴再度的发酵。如果我们看一下美国的 MBA 这个部分，对商业贷款的这个申请量你可以观察到目前已经跌破2008年的水位了。这说明什么事情？之前在金融海啸之前的时候很活络，没错，在这个地方没错，然后2020年回来有曾经有攀升，但最近是持续下滑，没错，好像没有跟上疫情之后产业复苏的这样的一个脚步，没错。所以它其实隐含的概念一件事情，就是利率水平的上升啊，它的破坏力比金融海啸之后货币紧缩还要来得更加严重。所以这就是利率所导致的房市启动。你包括我们最近看到美国如果是从购房的契约取消率，通常美国在购房前就有点类似签一个红单啦，签一个契约协议要购置这间房子，那如果你违约的话也 OK， 但你就要付一些违约金嘛。Okay. 那这个叫做购房的契约我们可以观察到在2020年到2021年取消率大概全美一年平均大概是14%-3%，也就是100份合约当中有1/3的人，他决定会取消这个契约，改变吗？对，可是我们观察到，在整个2022年年底第四季的表现这个是2022年第四季，这落差这么大？对，已经高达6/8，100份合约当中有68个人，他是直接宁愿付违约金，也不要买下这个房子。而且买房一定有一些想法嘛，不可能突然之间，你说冲动10%，我觉得可以理解。那怎么突然变这么高？简单来讲就是这个7%-30年固定贷款的利率，因为美国人买房很多都是采用固定利率贷款了，所以你要保持30年都要缴7%，这个压力太大。所以目前的预想的概念是市场的刚性需求还是在，但这波刚性需求呢，它这个暂时先转移到租金市场去，就租屋市场去暂时来居住它等什么？等这个7%未来有降息空间，因为市场都知道未来利率不太可能保持这么高位这么长的一段时间。对，你今年保持在7%，明年再保持在7%，后年迟早会降的。这按照联准会过去的惯性，所以大家都在等到利率调降，我们看到房贷利率有显著下滑的时候再来观察。那的确，这种现象已经造成了目前美国部分 CBD 地区的跌价情况。各位可以观察到，你像是旧金山的加州 CBD 就是商务中心区了，就我们一般讲的就比较重要的
种纯商务的这个商业区，对，有点类似台湾新业区划区嘛。对，那你可以观察到，不管是纽约还是旧金山、加州哦，目前跌幅都已经开始涌现了。湾区跌幅是比较重了，接近9%呢。纽约的部分大概跌幅有4%。不过我们要先观察，从哪几项指标可以观察它即将要暴雷？如果这几项指标它并没有明显的风险偏好的上升的话，那基本上就杞人忧天，那就杞人忧天了。那我们首先先观察比例的关系啊。为什么说商用不动产它始终是一个领先指标，并不是说它爆一系列的系统性风险就会爆，是因为美国商业不动产的抵押贷款规模大概是3.6兆美元左右啊，那整体的住宅抵押贷款规模是13.4兆，好，所以看起来它比例大概就1/3、1/4左右，比例并没有想象中来的多，所以基本上而言，就算它违约，也不代表会整体扩散。但是我们可以先行观察的指标就是，美国目前商业房地产有没有因为这种控制率的大幅上升而看到违约率的现象哦？对，那按照过去违约率的状况怎么样？过去几个季度的表现呢，仍然在显著的下行趋势。所以控制率上升，其实房东还撑得住。没错，也就是说，我们看得出来，在过去可能2020年到2021年这一波的货币宽松时代哦，市场上的现金资产水位已经大幅提高。什么意思呢？就是这些 CBD 这些商办哦，价格的涨幅完全扛得住目前租金配息的减少，在这种状态底下，它还可以再撑一阵子。为什么？房价就已经赚很多了嘛，租金收益率降低，那有什么关系呢？对。那目前美国的地产价格指数啊，的确有一点见底下弯，但是也没有跌到2020年的水平，所以基本上这一波还算是撑得住。那另外几个值得观察的指标，到底美国的房地产有没有出现问题哦？主要取决于市场上的违约，整体加户的违约率，还有美国的成屋库存的情况。我们过去说什么时候泡沫容易破灭，通常是供给量大幅提升的时候。库存如果很高，对，比如说 NFT， 如果只有一个陈彦哥的 NFT， 那可能价值真的很厉害。但如果陈彦哥发行太多的话，到处都是你的 NFT， 这个时候离泡沫破灭就不远了。包括从加密货币也是一样，只有一个比特币容易上涨，到处都是加密货币容易破灭。那我们可以观察到，其实在2007到2008年这一波美国的成屋库存在哪里已经有非常显著飙高的迹象，非常的高，所以供给量一多，它离泡沫破灭其实就不远。但是你这个图现在的库存在这，没错，所以你可以观察到，从2008年以来，整体的监管力度啊，已经让美国在信用评级上感觉更加的严格，这导致了目前美国大部分愿意购房的人，他本身的资产体质都不错。那第二点，美国这些建商啊，他宁愿去炒股，也不愿意去盖房子了。所以你看到成屋库存呢下滑的速度如此之快，原因就是因为2008年之后房价基期已经过高，市场上的炒作意愿并不在房市这一块。那最重要的就是，好了，那你利率水位一直上升，一直往上跑，那有没有可能由加户部门，就是普通人大量违约而兴起的系统性风险呢？如果我们以美国加户债务支出啊，占个人可支配所得来看，你会发现呢，从2008年以后啊，一样都在非常显著的下行格局，目前也不过就是回到2020年的水位哦。这说明目前美国的房市体制还算是健康，但是如果这个健康程度开始产生改变的话，我们就必须以商用不动产作为一个先行指标，因为目前它是真的有控制率的问题。所以如果商用不动产有显著上行的一个迹象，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开始做一些担忧，适度的进行一些避险，才是我们可以投资的方向。好，所以听廷浩这样讲哦，就是说到底华尔街说美国的商业不动产会不会暴雷这件事啊，我们可以从违约率这个角度来看，当然呼应啊，大家更关注的还有在台股的部分会不会受到连带的影响。当然目前台股的体质相对不错哦，然后筹码面也好，可是我们比较想知道就顾伯来啊，就是这个商业不动产有没有可能成为未爆弹？当然我们听听不同的角度跟思考。Okay. 那如果会，会不会给股市带来一些影响 ？OK， 我想刚刚廷浩讲的主要是在整个不动产的一个基本面。那我们从它的金额来看好了，我们用这个 CHIP 这个研究机构它所做的哦，现在商业不动产的市值是20兆美金。对，那20兆美金里面有5.5兆是属于这个未偿还的贷款，那银行差不多占一半，2.8兆。若是以2.8兆这样的一个内容上来看的话，我们要看它的到期日，2023年今年到期的金额是4480亿美金，4480亿美金。那银行的部分超过占60%，贷款的部分。那2023年到2027年，它整个的金额是2.56兆，2.56兆美金。然后在整个银行贷款是占54%，所以你会发现说，今年跟未来到期的已经超过一半，
所以刚刚廷皓所提到的就是说他会不会爆雷，基本上就是看他到期有没有办法，有没有办法去偿还这样的一个贷款的这个利息，或是能不能再借新还旧。对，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我们看一下他这张图哦，这张图是在整个这个集中度上来看，他主要集中的贷款，商业不动产贷款都集中在中小型的银行。中小型，对，中小型银行。若是以中小型银行，我们叫做广义的商业不动产贷款来比重上来看的话，它高达70%，所以广义的贷款商业不动产就是含一些土建楼，对，这一块就是广义的这个商业不动产贷款。那如果是狭义的贷款的话，小中小型的超过占68%，所以这一块就是会担心，就是说若这一次的这个时间上来看，已经超过一半的时间要到期，不管是今年或是2023到2026、2027，都有一半的要到期。接着我们看一下之前的第一季，那时候道琼从33000点。跌到31429，对，台股从15879跌到15186，美股跌了6%，台湾都跌了3%，不得大概4%左右，四趴左右。那假设说这次第二季商业不动产出来，那道琼30000点是一个观察。假设道琼跌到30000点的话，台股就会跌到年线。我讲的是假设这个事情出现的话，因为华尔街现在在讨论这个事情嘛，那我们自己团队也在看。这一块会是第二季的主旋律，我们必须要留意的。对，因为你说这一次的挤兑风波，道琼是跌了6.38%，台股是4.36%，所以重等于说它没有直接影响，但是后面商业不动产这一块，你说注意30000点，对，所以如果它三万真的破了，台那对台股来讲，当然还是有一些压力，会有压力。但是就目前整个台股的状态来看，其实还不错，而且。不管是中国的 PMI 或者我们自己的 PMI， 看起来也有机会。那有没有机会挑战？大家现在都在关注了16000这样。陈彦讲到重点，其实台湾是有一个基本面托底。对，好，所以我们基本上，我们从这个我所准备的 PPT 的第一这一页来看，我们用 PMI 来看 ，PMI 是一个领先指标，领先指标。对，那台湾、中国跟美国这三个国家的 PMI 数字来做比较，我们差不多落后中国大陆一个月。美国差不多1到2个月。对，那中国的 PMI 数字，你看在去年12月份，好，它达到47。四十七。那台湾差不多在47.4左右。那台湾在11月份，今年1月份它反弹上去。反弹了。那美国是从47.1到47.4也反弹上去。所以假设接下来的中国大陆的 PMI 没有再回测前波低点，那基本上就代表说它已经进入一个 recover 的这样的一个 okay, 就是一个景气复苏，正式的复苏。对，这是第一个我们可以看到 signal。 那第二个你可以看到景气对的讯号，景气对的讯号现在是连续4颗蓝灯，过去平均差不多是11颗蓝灯。那11颗蓝灯的话，假设这样算的话，到今年9月份才会完全蓝灯结束嘛？对。但是你如果是11颗蓝灯，你除以2，差不多是5.5个月。没错，到6个月，就基本上5颗可以领奖了。对。那你如果是用今年2月份是第4颗蓝灯，那你如果是6颗蓝灯的话，你是不是差不多在第二季？第二季。对，因为你现在是第4颗，再加2颗嘛，对，那就差不多是4月份、5月份，就差不多在10分到9分，这已经到一个极限，一个极限。然后慢慢的往上走。但是它还是在蓝灯，就是说11个月，这是第一个 signal。我们看到已经在四月份左右，可能有机会就已经触底了。然后再看外销跟出口，外销是连续6个月下滑，那连续6个月下滑，过去是平均11个月，也差不多在第二季。所以从景气对的讯号、外销跟出口订单的这样子的一个数字上来看的话，也差不多在那时候会有一个见底的一个状况。所以应该是说。即便再差，咬牙一下，大概第二季应该可以看到明确的一个答案。但是股市会领先景气，股市会领先景气，尤其我们看到景气对的讯号里面有一个领先指标，其实它已经上去了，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台股。我们看下一页哈，看台股它的一个，因为现在大家都很关心有没有机会，因为说你反弹嘛，那大家都去算嘛，16300，很多人看这个关卡有机会吗？就指数的规划上来看，我们先看这个所谓的 PPI 的部分哈。大家都会去看这个 PMI 数字，可是它的这个马前卒其实是生产者物价指数。对，粮草先行。对，粮草先行。消费者物价指数跟所谓的这个生产者物价指数一起看。那我们常常看这个剪刀差哈，其实中国大陆的 CPI 跟 PPI 的剪刀差是呈现负值，尤其是 PPI 连续4个月下滑。那目前看起来，它的这个 PPI 从过去来讲，它若是下滑，
12个月、54个月、16个月，现在是5个月。可是你看，它现在已经有点来到一个相对的底部。那台湾的这个产业类股里面，非电晶的部分，其实它跟它的 PPI 联动性很高，流电的联动性很高。所以假设说它的 PPI 没有在下滑，现在它的 CPI 是 1%， 那它的这个 CPI 可能在负 1.4 左右。所以假设说它的 PPI 在未来的第二季慢慢的勾上来，回升，那就代表说，其实这是一个刚性需求解封之后，除了旅游之后开始拉货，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看到它有一个复苏的行情。所以我觉得第二季哦，假设会有一个修正，目前唯一没有涨到的应该是原物料，因为大家都说服务性的物价先上来了，可是制造业的还没看到，对，但你刚才的意思是说，其实这个部分只要一上来，其实代表整个刚性的需求真的回来了。没错，假设你今天的 PPI 不上来，原物料不上来，其实那个都不是一个刚性的需求。OK， 假性的，就短期的，对，有一种消费幻觉。对，消费幻觉，那就是可能就是被动式的补库存而已。那你要真正主动式的补库存，其实你要看 PPI 真的上去。OK， 那我们刚刚为什么要先提大陆的 PMI？ 因为大陆是领先指标，对，它领先触底，然后接下来一个月换我们。对。那我们就看它 PPI， 然后接着看更领先的 PPI， 没错，哦、oh, okay, ，所以你就先看 PMI， 再看 PPI， 完了之后台湾再跟着往上走。所以好消息，那所以应该会是原物料族群，其实就是看这次有没有办法真正的刚性需求上。应该说观察了，观察要观察要观察。那当然是五大泛用树脂啦，还有一些这个软的跟硬的原物料都要有，软的就包括塑化橡胶，硬的包括钢铁这一块都是哦，塑化橡胶、水泥这些都算是软的。那台股就回到刚刚陈彦问的一个主要重点了，就是说这一波到底我们期盼的万六会不会来？其实就在咫尺了，因为最高到15900嘛，对。那我们看这一波，我们就整个循环上来看，从18619跌到12629，总共跌了5990点，快六千点。那大家都会算嘛，0.38、0.5、0.618，简单的算数。对，若是以我们用简单算数来看，0.5的话，它基本上若是已经满足到了，那现在就是看0.618，再往上看，往上看，0.618若是5990点，我们就12666加下来，其实16300是有机会的，是有机会。然后机会应该是在第二季的初，所以那伴随有利多，利多这五个利多。台币回升，进入股东会，融资的增幅小于台股的增幅，季线跟月线黄金交叉，然后再来就是 ABC China Plus One 的产业利多 ，ABC 叫是 Anywhere but China， 这个就是所谓的这个所谓我们讲的转单效应，所以在这块的转单效应，其实有机会在我们长假效应下，长假回来之后，有机会去突破万六，但是四月份第二季，我觉得有很多不确定因素，可能投资要小心，包括这个财报季报，其实都不是太好。然后包括 OCI 的布局已经告一段落，轧空也结束了，所以基本上第二 Q 可能上去之后会有一个修正，必须要留意。好，那如果说台股上去以后有一个修正要留意，那我们又看到最近的生技产业蛮强的，我们有没有可能把资金往这个地方挪呢？因为再生医疗法的这个通过啊，好像带动了，你看宝瑞，我们之前节目也聊过，哇，它一路的走高，很可怕，几乎要站上1000块了。那过去那个昊鼎的那个价格幻觉，就是说很多人说，哎，那个你看昊鼎那个关卡755，哎，我看他今天宝瑞竟然收盘，啪，就一口气就是多你1块钱。没错。所以你觉得我们如果现在把资金移往生技，是刚刚好还是又慢了？我认为现在是刚刚开始。为什么？因为其实这一段我们看到整体的行情，它在电子股是当作一个主轴，从过完年之后，大家看到就是 ChatGPT， 对，然后 AI 的概念，然后持续不断的轮动，甚至于是我们之前在节目上有提到的记忆体，在昨天美光公布完财报之后，今天全面大爆炸，全面喷出，确实，其实该轮的都轮完了。可是，在生技股的话，我们仔细来看一下，政府要做什么东西可以让它最快？对，我们最强的就是生技股。生技股，你看哦，我们现在开始在查这个再生的医疗法案已经初审通过，初审，那他今天还要再继续查其他的资金的条例，那这就是政府一直要推动阶段性的，就是法案，他就一路的过关，没有错。然后呢，你来看，包括像宝瑞今天创了新高，哇，盘中是839，对，你755已经过了之后，收盘还是过，收盘还是超过，还是超过，所以他就代表说，他未来他是能创新高就是主流。好，这是接棒的一个要点，创新高就是主流，对，没有错，这句话非常好，我觉得这个创新高真的就会是主流。再来就是我们看到连日本制药真的是超级强，亚洲应该是第一名，没错，他们都有像瑞格国际，他要到台湾来
这边设营运总部，哎，这个我认为这个很重要的一个指标，对，而且这个是已经开了一个先河，那我代表我认为说政府在这一部分的努力不断在发酵。那我们再看一下指数的位置，对，最近指数是已经来到今年度反弹的相对高点，嗯，我刚刚陈董也讲了，那16000未来可能会去挑战，可是挑战完之后可能会有什么？会有个修正，这样爬山爬到山顶以后就不知道干嘛，确实没有错，只好下山。你想得到股票全部都轮过一轮，谁还没轮到？那怎么办？往生技防御股，生技，生技股本来就有防御的体质嘛，没错。那你来看这一段期间里面，生技股基本上过去这两个月，哦，这一个月基本上没什么涨到，对。但是呢，上柜的声音能够往上慢慢的创高，是因为宝瑞在上柜啊，所以它的价格就往忙上马上推。可是你看它这个大的一个底型好像又完整，随时要准备突破。哎，我觉得这有接棒的意味。那再配合上政策的一个支持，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好，既然讲到再生医疗，那国内两家最重要再生医疗股票，既然我们领先来看一下，对，先来看一下最近有没有开始转强。举例来讲，国内最著名的应该是长盛，6、7月的长盛，对。啊，挂牌其实还有个赖群呢，哎，还有个赖群哦。因为我老实跟陈彦说，我有一个长辈，在去年年初他就去长盛做他的再生医疗治疗。哦，你说他是算是这样叫病人还是客人？客人他应该算客户。客户。他真的两夫妻去做了，你知道吗？还没有做完就已经花了2000万，哦，一个疗程还没做完就花2000万，还没做完就花2000万。两夫妻，所以你说长盛有没有获利？其实长盛已经开始有获利了。哇！然后呢，他2000万做的功用是什么？哇！我看到那个60几岁的长者，哇，身体健康，像20几岁一样啊，是身体很健康啊，身体健康，脸色很红润啊。那他的太太听说是，就是我做完以后就变停号这种概念，嗯，有点像哦。对，然后他的脸色都非常红润。那他太太是检查出来有25个癌细胞，25个，可是25种，25个，已经有了癌细胞，对，有了。然后他就把它处理完，哎，就再检验体内就没有癌细胞，所以我说这个应该是一个长线，会是一个很愿意让有钱人去做的对再生医疗的做法。所以这个部分的话，我们看股价其实悄悄又要准备站回基线了。那我认为在最近的一个资金，当很多股票在往上创高爆量之后，有部分的资金我认为可以慢慢的往这边做流动，因为毕竟有政策的支持。对，那这个是比较高价。另外比较低价就是三顾，那可能三顾，哦，这个至少要去3次哦。三顾茅庐，但你要看啊，这个名字真的是好哦。它的最主要的关键来自于说，它自己本身经过了一个转型之后，它有个自体的软骨细胞移植，这个是关于膝关节软骨，请大家知道，现在老年化，对，想重要的膝盖要什么，还能 Q 对吧？对，出门要能够走，背背起来了，哎，背起来哭背瑞，哎，对，所以这个是它的一个主要的产品。然后再来，它旗下还有个乐嘉再生，这又要讲到CDMO， 宝瑞可以创新高，原因是因为它是 CDMO， 没错没错。CDMO 其实简单的概念就是代工，药品代工，它要做药品界的台积电嘛。那我们就回过头来看，那个宝瑞它的股价今天真的是很夸张，夸张嘞！哇，这一波你看，直接攻到最高839。哎，这个其实我们节目之前真的有介绍过他的故事。是，那你看他其实一直并购，他已经并购了整整两年以上哦。他是现在全台湾最大 CDMO， 那今年还会再增加10个客户。所以你看到他一出来，哇，公布财报，前两个月就赚9.06，谁还在说生技股没有赚钱？两个月就赚9.06，两个月赚9.06，很难想象啊！一般的生技股，人家说翻出来都是在烧钱呐，对，再打电话来又是要钱呐，是跟我那不孝子一样啊！哦，看来的是被偷钱啊！但是你看他，你说两个月就已经赚了9.06，所以说今年挑战45块嘛，哇！那你看这样子，本益比现在算高吗？不高，不高哎。所以他当然就有办法带动。那另外还有像美食，他自己本身还有血癌药，那他也有这个不是最近卖股的那一个了哈，哦，这不是不一样，不一样，不一样。那个美食 KY 那个是所谓食品股，食品股，哦，那个餐饮，这个是药啊，哦，是生技药。那最重要是去年它的血癌药正式的在美国上市。那这个部分的话，因为大家知道药品上市，哦，你医生要开始用，他要先看病人反应好不好，结果反应看起来相当不错，所以他认为说在今年的整体的营收可以大幅的成长。那当然，它现在的股价其实在哪里？在季线附近啊。对，你怎么涨，指数怎么震都不跌。那一旦今天已经站上了季线，哦，今天已经站上季线，而且我发现投信也开始在买。投信这时候要再去追宝瑞，我的追的
比较累啦，尴尬，比较尴尬。但价格比较便宜的美食，而且美食去年获利不错，今年也有机会赚一个股本，那又是高成长性。我觉得这个是另外一块，除了再生医学之外，那再生医学，然后我们又看到 CDMO， 对，刚刚讲到其实美食有搭上这个药的一个发展，对，新药。那所以有没有可能我们去就先带我们去看，哎，它有新药，那一旦它上市啊，或是真的拿到药证，很可怕，这种机会有没有？有，那这就是又另外一个爆发点哦。像合一，大家已经应该已经都这两年都已经很熟。哎呦，两年前有一个标准的名词叫做天国一辉，天国一辉，对不对？指的那里面的一是谁？就是合一哦，中天。对对。那合一它最重要的，它这个 ONE1， 它是全球现在唯一正式获得市场认同的，而且已经有在取得药证的公司哦。那这个是唯一的一支药哦。那他在今年应该有机会在中国取得药证，那四月份应该还有新的一个进展，所以市场现在开始在看他，重点是未接，我还是在季线附近啊，哎，好像花了很长的时间，他整理完在这个差不多的位置，所以他跟指数有没有关系？指数涨跟他没关系，那未来指数跌跟他有没有关系？也不会关系不大。那最近我发现法人也开始在买了 ，OK， 所以也可以去做留意。对，然后他还有新药，就是气喘药。那这个部分在2026年，它就有机会取得新的里程碑金。那去年应该说在2020年啊，合一那时候才20几块哦。嗯。然后后来因为它开始取得第一笔它 OA101的里程碑金之后，它股价一路狂飙，最高到400多块。那如果以现在来看，价格还相对来讲400多块的位阶还是相对比较。因为你这里又提到后面还会有新的里程碑，没有错，金额入账，这个是大家可以持续做注意的。那当然，价格比较便宜的中医，最近股票有先涨上来喽，这个算是领头羊，因为市场上预计它的艾滋病新药在四月份会正式在欧美上市，如果确定的话，那这个相关的股价应该爆发力就会持续在往上增强，而且它算是强势股拉回，我觉得这两档个股也可以一并作为观察，就是在新药的部分，我觉得在整体市场具备有防御性，而且他们已经有开始实际拿到药证的，那甚至于是准备要开始收取新的权利金或是未来的销售的金额的话，我认为在四月份大家都共识的话，我认为可以去做一些留意。好，谢丰禄哦。那因为刚才讲到新药，我们就要想到这个药的原料，因为最近这个全球都在关注一个是海洋的一个公海条约，就是为了保护我们的海洋。那当然深海里面有很多资源啊，会不会是新药的来源？那谁住在深海里？海绵宝宝哦，不是、啊，要 Simon 啊，听错，对，应该是 Simon。没有，我想一下哈，其实现在最新的新药的新趋势，其实就在海洋生物这边。其实我们都知道，海洋真的是海绵宝宝，真的是海绵宝宝。海绵宝宝它以前是用来当菜瓜布的，对，然后现在变成抗氧的药。哦，对，好，很有趣。这一段我觉得可以好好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好，我想以前我们知道说海洋占了71%，然后在那个海洋的有登记的生物其实高达24万种，所以海洋的这个抗癌的这些的新药其实一直被开发。所以我们看到说像海绵宝宝哦，真的就是海绵动物，真的是海绵宝宝。然后以前就是真的用来做，它住在那个凤梨里啊，对，就是用来做菜瓜布。可是现在发现它不是用来做菜瓜布而已，它是晒干做菜瓜布之后，现在可以变成药，可以变成药，而且对抗癌的新药。然后在整个海啸的这边的相关海啸的这边的动物其实也是，那我们看到的就是说这些的软体动物跟海藻共生的一个代谢物之后呢，就目前像 USFDA 其实已经有10几种的海洋生物的海洋分子已经变成所谓的癌症的一个化学药，就是可以治疗这些癌症的药。那我们看得出来说在这些里面呢，它主要是因为它具有生物的活性，所以可以直接做成现在新的呢叫做创新组装的一个导弹的新药 ADC 的新药。我们可以看一下下一页，所以呢现在整个的一个抗癌的海洋分子其实非常的重要，那也是一个所谓的一个创新组装型的导弹的一个新药的一个关键的成分。我们都知道以前有化疗嘛，可是你化疗你可能是好的细胞坏的细胞，就是它这个药一进去好坏全杀了，对对 对，以前的化疗是这 样，那现在标靶的药物呢可能比较准一点，可是现在最新型的就是所谓的创新组装型的一个导弹，它像导弹一样直接就投到直接命中目标，直接命中目标。你说标靶它可能伤害的范围小一点，但是还是有可能伤害到正常细胞，没错。但是你说导弹的意思是我直接就打到那个细胞里面。我们简单来看这张图好了，它就导弹创新型的这个 ADC 来讲的话呢，它直接这个有问题的细胞
它会直接把它吸收进来。吸收进来之后呢，它要开始分解。那现在的导弹分解速度又快，所以算准分解之后呢，它就会变成所谓毒物。它其实是有点以毒攻毒的概念。然后呢，就把坏的细胞、癌细胞直接消灭掉。对，所以呢，我们现在看到就是新的派卧底到身体里，直接把对方干掉。对对对，有这样的概念。是这个逻辑，没错哈。所以我们现在看到说 ，ADC 它就是由抗体，然后加连接哦，再加上毒素这样的一个化学药。所组成的，所以我们认为现在的一个海洋的一个分子其实是变得相对未来趋势里面是非常重要的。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未来的一个市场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发展。那最近最新的消息就是我们知道说它 ADC 到底有多重要多厉害，就是辉瑞花了430亿美元收购了美国430亿，对哦，这个很大的金额，没错没错，亿美元哦，还不是台币哦。所以呢，他收购了新药的领导厂商叫 C 菌，其实辉瑞是最大的，阿塔是第二大的，所以你看他的名字里面也都跟海就跟海洋有相关，海洋的世代这样的一个概念，对对对对 ，generation 嘛，对，海洋世代。那他现在呢，其实已经有4款已经认证通过，有3款已经上市了。其实最重要的包含像淋巴瘤，其实之前比较重的像淋巴瘤其实很难治，他已经销售了超过8亿。所以你说他现在这个其实都是导弹的药，对，都是导弹的药。所以在整个的新的世代的这种 ADC， 其实就是现在关键的一个发展。那我们可以看到，包含膀胱癌啊、子宫颈癌，这个其实罹患率很高，也是很高的。对，还有这个直肠癌。直肠癌，然后呢，他为什么要买它？是因为它有关键的一个平台技术，它叫 MMAE 的一个毒素，它就是来自我们先前讲的海洋蓝藻的一个代谢物。然后加上它的一个可裂解的一个连接子，也就是说你要依附在你的癌细胞上面，那这个依附也非常重要。它同时用了这两个技术，所以呢，辉瑞就把它给花了430亿美元，所以辉瑞把它买下来以后，它就可以用这个平台去延伸创造更多对抗癌症的药物，是这个意思吗？没错，没错。哇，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说，其实看得到现在的趋势的一个商机非常的大。对，现在在去年大概是在59亿，所以辉瑞以后，他的名声不会永远只是 BND 哦，卖这些哦，对啊。那我本来是要讲蓝色小药丸，没有，因为他 BND 卖了，他其实赚非常多钱，对，他刚好用来买这一个创新未来趋势的一个公司哦。2026年的时候，我认为大概会有130亿美元的一个规模，主要是因为呢 ，FDA 其实到目前核准了13项的 ADC 的药物。但在去年跟前年其实就核准了1半以上哦，所以可以看得到说未来的一个发展的趋势就是他们也认可这样 ADC 这种药是一个发展的一个未来的趋势。那另外一个呢，像罗氏的话呢，它有所谓的治疗这些乳癌的一个药哦，那这个就是刚才说的就是淋巴瘤，所以这些都已经超过10亿美元的一个销售。所以看得出来说未来的一个新的趋势，尤其是在这些治疗这些癌症来讲的话， ADC 来讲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发展的趋势。那刚好呢，在台湾这边呢，其实我们看到台湾现在刚好在3月这边也组队了，组队呢就是生技中心呢，现在把它的一个技术转移到所谓的一个旭富底下的一个家政生技里面。那它的金额的话，授权金我们也没看过那么高，至少在台湾哈，6.9亿元的一个状况。那它的技术的特别是在于，它可以搭载两个，通常你导弹就射一个，可能就看你能带几颗弹啊，对对对，你就射一个淋巴癌，然后呢，它可能一次就可以射出去之后呢，就可以射，就是可以治疗可能淋巴癌、乳癌等等。OK， 好，那现在我们看到另外一个就是说强强联手，就是台药做生化药跟台康做抗体的，它研发的就是乳牙相似的药。所以我们看得到说乳癌这些相似的药其实也是变成是台湾发展的重点。那我们认为说这些只要大概到3到5年，因为它还需要一些技术比较，都是导弹要射得准，然后呢它依附要依附的好，然后呢在分解的时候能快速分解，让这些毒物去对抗这些癌细胞，那我们相信未来的台湾这些是可以越做越好的。这样听起来整个生技产业还是有很大的一个空间可以去追踪。那最近这个易光啊、法说啊也强谈到他们要切入车用这个 mini LED 这个部分，未来有没有什么值得观察的一个机会呢？我们等一下一起回来讨论。